家人呢，今天看到自己开笼子了。哎呀，妈，运下去啊！行行行行，你先在边上等一下，你在边上等一下，你在边上等，我脚，你现在我这个脚下不去，尤西，你在边上等。哎，好。哎呀，来这样，坐稳了啊！好，走，这回，妈呀，自己回去了。喝不喝水没事儿，先回笼子，尤西。闻啥呢？是你的笼子，回去吧。妈呀！差点卡住，夹到尾巴了，呵呵，快动！夹到尾巴了，尤西。好了，睡觉了，睡觉了。乖仔。